国家安全生产监督管理总局副局长赵铁锤昨天晚上赶到杭州地铁塌陷事故现场，他强调一定要彻查事故原因，严肃追究责任。在事故现场，赵铁锤表示，当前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尽一切力量搜救失踪人员，在确保安全的前提下加快事故处置进度。在了解到事故发生前，周边道路曾经出现过裂缝沉陷的先兆，施工单位却没有及时采取有效措施后，赵铁锤找来了地铁施工部门的相关负责人。一个这么大的重大隐患，你经谁批准啊？人命关天的事，这么大的工程，地面发生裂缝了，你还经批准啊？你还不主动采取措施啊？这个事还经过批准？还要有程序，我们报告以后。完了以后，有业主要有程序一块来研究，有设计院、监理单位一块研究，采取措施。这个你说的是另外一方面，但是既然发现这么重大的隐患呢，你还不立即采取措施啊？至于上边他怎么研究上边的事，作为你们现在施工单位，如果发现有重大隐患，立即采取措施，这是安全生产责任制规定的，可不是等于出事故了以后再报告再研究啊。随后，赵铁锤一行还来到杭州萧山医院，探望了正在接受救治部分伤员。目前，15名伤员经过积极治疗和心理干预后，情况稳定，精神状况良好。